阿林，哎，有个哥哥在问你，他在其他地方买的翡翠嘛，没戴两年就变黄了，是怎么回事？那就说明种不够啊，种嫩，对吧？一会儿呢，我拿一个那个几百和几十万的一个料子给你们做做对比啊。可以。这里面呢，它本来就有很多那种种嫩的料子啊，它本来晶体颗粒之间呢，那种集合就不够紧密，像比如豆种啊，豆糯种的料子。带它的话就会越带越变种啊，它可能会变黄变灰。翡翠会不会越带越润？翡翠越带越润那倒是有可能的，皮脂腺里面的油脂渗透到了翡翠的表面啊，当然它就会变得越来越润嘛。最后一个问题，翡翠会不会越带越透越带越绿？翡翠是不会越带越透也不会越带越绿的啊，翡翠的物理化学性质都很稳定，人家已经稳定了上千年到上万年了，梦想着通过自己啊去改变翡翠的通透度和颜色啊，除非你会法术。我就拿一个几百的和六位数的给你们做做比较吧，做做对比。来，我们看一下这个，这个是一个几百的啊，像比如这块料子呢，种就非常非常的嫩啊，像你们说出现变种啊，这块料子它就会出现变种的情况，它做了货。它虽然打灯很透啊，但是种不够，知道吧？懂了。好，我们再看一下这一块，看看这一块，这块区别就很大了，看到没有？它有胶感啊，也很润这一块。你看，直接是到达正冰了，看到没有？你看它吸光性啊，吸光性就很不一样了，是吧？牌子料。对，稳稳的牌子嘛，牌子很多的。像比如这样，这两个能看得到区别吗？你能看得出区别吗？肯定啦，种嫩种老嘛。对。像比如这种料子呢，它就不会变种啊，因为它的化学物理性质它已经稳定了，它不可能再变。但是这个呢，它就会变，知道了吗？对，看这个皮革啊，油。它油性都非常的好啊。明白了，明白了。其实你们也可以这样去理解啊，自己家的孩子不管天生长得多丑啊，你都会觉得越看越美，越看越顺眼啊，越看越绿，越看越透，其实自己喜欢就行，对吧？是的。